敌军小人，你快点回来吧。等你回来以后，我去找你拍把片，到时候我故意输给你，让你开心好不好？我写的信马上就要开演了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一定会回来看的。你是帝君，你不能食言。今日便让这玄心眼为仙君下一场雨吧。来，我的肩膀借你。先是严旦以创世英雄传一戏，感谢诸神众仙的创世之功，愿三界再无战事，永志不忘，以示先烈。此戏理应夺魁。你是不是做到什么好梦了？梦到你自己心爱的女子？你在这里胡说八道什么？这仙士身上为何会汉胆清香？他难道是严丹？严元君，走！不，不走！快走，快走！我不走！走啊！走啊！取心救人之法凶险无比，剜心者痛不欲生，心力大减，一个疏漏就会元神俱毁，白白折损仙命。帝君慈悲，早前便执意拒绝了此法，但现在是真的束手无策了。四爷汉胆之心，我的心能救他。